话看起来马总统他泄密伪造不是伪证这些等等可能犯罪都已经成立了。他们再想一下，那黄世明难道就逃得过吗？也许他真逃过那如果是这样子，大家可以发现一件事，这个特征组还有存在的必要吗？还有存在的必要吗？来，我们看法务部长怎么讲。我是觉得制度的改革要很慎重。可是如果我真的废除特征组，你觉得适当吗？这个就是要整个调查报告出来哈，还有不只是这一次的调查报告，还有整个特征组运作的一个效应利弊得失。好，分析。但如果是弊多，当然要废；如果是利多，就不应该废。可是总统已经定调说特征组。哇，你看看罗英雪说特征组弊大于利，当然要废，否则不废。然后你想，他调查报告出来的结论是什么？他只是一个政声员检察官的错误而已啊！所以当然啊，不能废，因为利大于弊，他一定是这样讲的。这已经在铺路了嘛？所以呢，为什么我会这样讲呢？为什么说罗英雪是在铺路呢？因为马总统今天讲了一句话了，特征组存在，马英九直接告诉你，什么利弊还要衡量，不必衡量。马英九告诉你，没有什么好衡量的，因为有维持的必要，不应该废。所以呢，废特征组本来啊，蓝绿有共识，结果变成什么？变成全案保留朝野协商，因为废特征组完成了初审，本来蓝绿有共识哦，马上都可以废掉哦，一个月内可以处理掉喽，但是全案保留朝野协商。马英九下命令了吧？奇迈，罗明令呢？这个很明显啊，因为马现在的特征组啊，你假如说对照8月31号，黄世明带着杨荣忠开车进去总统官邸，那这个特征组不是黄世明的特征组而已，这个特征组是马英九的特征组，工厂。是啊，当然嘛，东厂，检察院做西厂，啊，拢全部拢是在因东厂、西厂、螃蟹一起啊，那样。是啊，不会吧？所以国家的机关呢？所以特征组马的政策是不可能，他现在跟他是绑在一起，他不可能把特征组废掉，因为这个特征组马总统何用啊？对不对？有一个监听案，从 A 案可以调 B 案、B 案、C 案、D 案一列队，一案吃。一案跨到底，一案吃到饱，就有特征组啊！结果我给冲上了，冲上我给穿上面人的穿上面人，啊，给这两慢船的慢船，给起手的起手，给干听的干听，啊，这当然买老的，这台咱该废掉。哦，因为好用就对了，当然嘛好用。哎，小丁，你看开，本来朝野大家有共识啊，要废特征组，马英九已经下令了。有维持必要，不该废。下令了，你认为废得掉吗？不是，从很多重大案件呢，从洪仲丘一路走来，你不觉得马英九一定都站在跟人民对立的一边吗？人家是坚持正义啊，不然他怎么会是9%呢？不然为什么那么多邪知？你好，坚持正义应该是90%，怎么会9%？所以很多人在怀疑说他到底，有的人骂他疯了啦，有的人说他人渣，其实不是的，马英九的现在的那个智商应该是幼稚园大班左右的，妈宝，他几个特性，第一个小孩子怕生，无识个无爱红婆，所以你看他用的人就只有那个小圈圈跟那个怕生一样，无识个无爱红婆，哎呀，小孩子无识个伊无爱红婆，我知啊，阿姨嘛是赶快，伊无识个无要跟人来往嘛，安尼吼，他就只有那个小圈圈，小强啦、金普聪那些小圈圈，第二个你看他呢，小孩子如果是那他的玩具，他就不准别人碰，哎，鼓励了对吧？那马英九现在呢，你不可以碰到他的权利，只有他那个下条子，
碰到他，权力是他的玩具，对，他就不准别人碰。哎呦，那如果碰了之后怎么样？他会闹不停，哭不停。哦，你看，一中大是大非闹到现在，他还不停啊！多少人劝他停，他不停。大叔特殊啊，那对吧？哦，你看，跟小孩子跟大班幼稚园大班的个性都很像啊。最后一个小孩子最喜欢干什么事情？干什么？唱歌谣嘛。哦，所以你看他每次出来讲话都十六字真言。那个儿歌啊，都跟歌谣很像嘛。哦哦，所以你看他这几个特性加起来，其实他的问题也不是人渣啦，也不是神经病，是心智很不成熟，大概幼稚园中班大班。拜托，哈佛大学法学博士，你讲伊心智一定衰退啊？我那个现在有医学专家干不了，他自己。很多行为看起来他就化身了哈，用了小圈圈嘛，哦啊，把玩具当作独霸嘛，不给别人碰嘛，碰了他就哭闹不停嘛。我怪人讲哦，他在那中痛哈去做身体检查，只有一个科，你什么什么内科、外科都要去检查，只有一个科不必检查，那一科是什么科你知道吗？妇产科。因为咱中痛查不会嘛，所以不必检查妇产科。后来有精神科医生出来说，不行不行，还有一科也要检查。原来他漏掉了一科没有去检查，精神科吓你够。当然这也是网友的哭诉。网友为什么哭诉呢？所以大家想一下，因为他漏检查了一科，就漏检查的不是妇产科，是精神科。或者这样子，我记得有很多民调，包括苹果都登出来，人民都认为这样特征组废掉算了，太可怕了，而且没有制衡的力量。可是马总统说有维持的必要，不该废。这上面意思啊，东豪，这是不是跟人民做对哦？不晓得他在想什么了哈。不是简单讲哈，那个，因为当初特征组，我自己也曾经支持过。因为那时候去催生特征组，包括从台湾高检查阅中心开始，那时候包括很多司法官，包括那时候我们在跑司法的很多记者，我们都很向往那个东京，你支持东京地检署的特搜部，对，我们都很向往东京地检署那个时候那些能够犯大案的能量，对。可是你实质运作那么多年下来哈，你想想看哦，从有特征组之后。中华民国没有一任检察总长哦，是皮干下台的。第一个就是黄忠，那个陈忠明。第二个，你看讲黄世明也差不多了嘛，倒数计时当中，特征组继续维持在最高检察署。下一任检察总长还敢接吗？找得到人吗？如果没有特征组，也许你找得到。哦。那特征组到底这个功能需不需要存在？它不能摆在普通地检署嘛？对，因为其实特征组只有一个功能哈，就是它不用像一般检察官分那么多案子，它就专它的考绩各方面就是它专心办的那些案子，就是希望你不要那么多杂物，你不用管那么多其他的琐碎的案子，你只要专心把几个案子做好就好了，不要做杂物。主任检察官都当司机了，还不要做杂物啊？所以原本的设计不是这个样子。原本是说，越是难办的案，越复杂的案子很难办，所以才需要特征组。可是你看，实际上运作之后呢，特征组后来发生几件事情。在陈聪明时代，刚开始有一段时间是没有案子的，所以他跟台北地检署抢什么案子？抢经济犯罪的案子。你去那个本来是一审就可以处理的，结果特征组跑出来抢案子，所以你到今天为止特征组还需不需要留着，还或者是不需要放在最高检察署？你从黄世明跟马英九这个案例里面，他又扯进了政治，所以这个特征组基本上可以不用成立的。但是这样子的一个建制或这样子一个做法，你就回归到一审就好。不过我是觉得很奇怪哦，
我忍不住也要从特征组来提到说，今天我们看看联合晚报的头版的头条，工商大佬几乎麦哥拿妈啦，六大工商团体四点共同声明，六大工商团体发表共同声明，促摒弃政治对立。请问这个政治对立是怎么对立起来的？对啊，所以问个点，就是麦哥拿熊炸起枪开心拿，谁始作俑者？马英九啊。整个案子从对王金平的这个所谓关说案的这个引爆，他从总统府开记者会到马英九的这个国民党里面考纪会，不断的开记者会，不断的轰王金平，所以始作俑者是谁？马英九啊。那孔子有讲，始作俑者其无后乎？哎，对啊，那就是他要下台，其无后乎当然不是说我没有后代，那你说总统不要做啊？没有错啊，可是到目前为止，我们问一句话。马英九没有任何人道歉或认错，没有，没有，顶多王世民有啊。马英九连一句话都还没有哎、欸，一句道歉，不好意思，就算他乌龙也要道歉吧？没有，所以马英九到目前为止还是不认错啊。所以你看到没有，被逼不得已才所谓的什么，已经不再抗告了啊。这个诉讼已经不再抗告，但是你看到没有，马英九还是要党政分离啊。好，政的部分是不处理哦，但党的部分还是要处理他、哦。所以马英九到目前为止还是没有认为他认为有犯错的地方，他不愿意道歉，让这个案子断不了。所以不要再闹了，应该向谁讲？不是跟全民喊，不是跟反对党喊，应该跟谁喊？跟马英九喊话才对啊。嗯，不过有个新闻是这样子的哈、哦，国庆预演。萧家琪，这是内政部次长，办王金平，哎、欸，替王金平去做预言。不过，我还是觉得怪怪这个新闻啊，哈。当然，我们把它先当作塞地许，哈，配菜。看起来，马英九是讨厌王金平到了极点、欸，哎。嗯。那这样极点的话，那干脆就解散国会啊，倒戈解散国会，王金平不就没有立法院长可以当？当不就永远就不会看到他了吗？他为什么这样搞呢？搞得这样，工商团体都说麦哥拿啊的动尾条啊，为什么呢？嗯，这个其实马对王金平最大的一个怨怼，应该是在胡茂跟一些两岸互还是胡茂对对，对没有、啊。那我们休息一下，回头再来告诉大家。哎，阿内皮别安装，休息一下，我们再回到现场。